这也就是邻居科技家新的 Meta WiFi 的空调伴侣，也就是桌面上这个黑黑的小盒子。因为它是一个 Meta 的设备嘛，所以你就可以在不同的生态对它进行操作。比如我现在在三星的这里把这个空调给打开，然后你就可以看到现在空调有了反应，并且开始慢慢打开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回到苹果的 Apple Home 这里，比如说我调节一下温度，把它调节到23度。OK， 空调也响应了，刚刚响了一声。嗨，这是局，今天和大家一起来看一看邻居科技家这款新的 Meta over WiFi 的空调伴侣。